师。儿童华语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叮当。宝贝们，今天我们一起继续学习大自然的奥妙。山坡，山和平地中间斜斜的地方，像这个就是山坡。爬上山坡真是好累好累哦。流沙，流沙是松软的泥沙，可以像水一样流动，不小心走到上面会陷入流沙里，很难爬出来。水洼，水洼是指下雨后雨在不平的地面积成的水洼。小朋友要穿雨鞋才能踩水洼，不然鞋子会湿掉哦。露珠，你可以在清晨看到草坪、树叶和花朵上有一粒粒的小水珠，那叫露珠，是空气里产生的小水滴。山峰，山峰是一座山最高的地方，就像这里。峡谷，峡谷是峭壁围住的山谷，弯弯曲曲的像一条河流。山洞，山洞是一座山中间的洞，下雨时可以到山洞里躲雨，许多小动物也会把山洞当成自己的家。暴风雨，暴风雨是又大又急的风雨，船在海上遇到暴风雨时特别危险，有可能会沉没。悬崖，悬崖通常在海边，垂直而下，你站在悬崖上往下看，哇，好高啊！地震，地震来的时候，整个地面都在摇晃，屋子在摇晃，屋子里的东西也在晃。小朋友要赶快躲到坚硬的桌子和床底下，才不会被东西打到哦。彩虹，下雨后常会出现彩虹，彩虹像天上一道弯弯的小桥，有7种颜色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。来，跟我念一遍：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。宝贝们，今天的生词你都会了吗？我们再复习一遍：山坡、山坡；流沙、流沙；水洼、水洼；露珠、露珠；山峰、山峰；峡谷、峡谷；山洞、山洞；暴风雨、暴风雨；悬崖、悬崖；地震、地震；彩虹、彩虹。你都会了吗？那么拜拜。